今天呢，给你们带来人狗鸡大合唱。3、2、1，来来喽喽，来来喽，预备唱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来一位，来一位，来一位。到你起调。好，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一个特别 beautiful 的节目。这个节目的名字叫做钓狗。什么叫钓狗呢？首先呢，你得准备一个小手指儿，然后呢，这样勾勾它，勾着勾着，然后上钩了。这时候上钩了，我们就给它拎回家就可以了，知道吗？比钓鱼有趣多了，而且不费钱。最主要就是要经常打狂犬病疫苗，要不然的话就会得狂犬病，得狂犬病的话就会死掉了。傻狗，傻狗过来，傻狗过来，我跟你说句话。傻狗，傻狗你过来，我跟你讲句话，跟你讲句话啊。你这个四肢发达、头脑简单的傻狗。老师，老师你回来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骂你了。老师，老师我错了，你回来。你不傻，我傻，老师，老师我错了，我以后再也不骂你，你就四肢老发达了，头脑也发。俗话说得好，儿不嫌母丑，狗不嫌家贫。现在我还有最后1块钱了，我已经买不起狗零食了。但是他们依然很爱我，你看，我那让他们给我握手，他们肯定给我握个手，二狗握个手，握个手，不握就算了，你再咬我。哎，这个苹果到底是给哪条狗吃呢？刚不是挺现实的吗？给我握个脚给你吃，握脚会不会？哎呀，不挺现实的吗？给你吃，给哪条狗吃呢？我一个都不给，我给自己吃。现实的狗，你在干嘛呢？啊，这是赏月呢，这是。今晚这天气适合赏月吗？一个高风月黑，黑高月风，风黑月高的夜晚，你们在这看什么？下去滚蛋！俗话说得好，女人如水。这是我的女人，我要把我的女人给我的狗喝。还有人说我对他俩不好吗？啊，我都把我的女人给他俩喝了。要稍甜一点，绿了，难受。二狗，是不是你偷吃了我的音响？是你偷吃的我的音响吗？嘴巴张开！你怎么把我音响给吃掉了？把音响吐出来！音响呢？都说女人如衣服，兄弟如手足。老师，你能不能救一下我？啊，我的女人已经被二狗咬了个洞了都，他现在又开始咬我的兄弟了。能不能你就眼睁睁看到我的女人跟兄弟被他咬吗？过来救我一下行吗？老师，救我一下！你既然你不救我，你们有人过来救我吗？按照底下这个定位导航过来救我一下行吗？我的兄弟跟女人快撑不住了。鸠摩智，你在中原兴风作浪，掀起无数的争端，乔某也很想见见你，那就要看看阁下有多少斤两了。呀！你能不能跑慢点，老师啊？你信不信我粘上你打死你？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我粘上你打死你？老师，我说了，老师，我粘上你，我不打你，我现在只想停下来。老师，老师我错了，我粘上你，我不打你，我求求你了，我现在只想停下来。我跑不动了，老师，你再跑呀！你怎么这么能跑？我以为你不回家的。愛してるよ、ダーリン。你们不养狗，永远都体会不到几天不回家，你一开门狗奔向你的那种喜悦。你看，奔向我呀！哎，过来呀！真乖，你们体会不到的。告诉你们一个不幸的消息，我即将离开你们2天，我要回一趟老家。你看，这时候我跟狗的父子情谊已经表现的是淋漓尽致了。你看，二狗都伤心的叫了起来，拉丝伤心的爬墙。二狗一只脚搭在我的身上，让我不要走，我就回家割个稻子，2天过后就回来看你们，好吗？好不好？2天就回来了，好吗？
啊，你在这好好的啊，在家不要打闹，还有你听到了吗？好，滚吧。好，你搞一个滚吧。你看父子情谊表现的，你看，我都哭了，我都流下了鳄鱼的眼泪都。Hello， 你又在吃骨头啊？能不能给我吃一口？给我吃一口，给我吃一口好吗？我就吃一口，给我吃一口，你给我等着。装傻呢？你装，再装！我说我要吃，听见了吗？有我要吃你就给我吃，是吧？这地方是谁啃的？啊？是不是你啃的？是不是你啃的？是不是你啃的？是不是？你给我用死他妈推打死你！给我撒开，二哥，撒开，讨厌咬坏了，算了，我饶过你这一次好吗？你给我撒开，你给我松开，呀！松开，二哥，我错了，松开呀！松开，我不追究你那个抢的事了，松开，给我撒开！呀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二狗，我要吃饭了。咦，发现一只大黑猪想吃我东西，我跟你说，别吃我东西啊，小心我咬你啊！我很凶的，看到我的牙，吓死你了吧？吃完了睡觉了，溜了，真好，明天会更。Okay, let's go. 你在干嘛呢？啊，这赏月呢？这是今晚这天气适合赏月吗？一个高风月黑高月风黑月高的夜晚，你们在这看什么？下去滚蛋！情愿这是幻觉，也不愿始终告别，已经忘了你的名字，就在这座寂静心事，怎么还有你的样子？我爱你。在下广东宝芝林方飞鸿，出招吧！你出不出招？在下是武林大侠，推一下你的骨头应该不会有什么大问题吧？再见。不，你不上吗？你要摆出攻击的姿势，你就这样结束了？你俩在这干嘛啊？妈上厕所，你看着我干什么？在我面前打架，快走！嘘，走开，快走！老师，把我纸拿过来！你是不是有病？我就想问一下，这只拖鞋是谁咬坏的？啊？你们怎么可以这么对我？难道你们没听过一句话吗？人类可是狗最忠诚的朋友啊！你们怎么能这么对你们的 good friends and 爸比？啊？狗心不疼吗？这个地方疼不疼？这个地方疼不疼？疼不疼？还有你这个地方疼不疼？疼不疼？
今天呢，给你们看一下什么叫做阿拉斯加哈士奇巡回猎犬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把东西扔出去，它会帮你捡回来。首先呢，我脚上是一只43码的拖鞋，看着啊，要捡回来，捡呀上啊，真聪明！你看，这2个狗带我找到了拖鞋，撞到疼死。